我并不讨厌做一位旁观者，即便能改变的很少，但我们也参与了这段历史。很难想象在2012年的时候，我认为无人机就是应该有几个专家扛着来飞，这辈子和我无关。然后精灵出现了，哦，原来一体化无人机有这么多优点。什么？原来地面上的斯坦尼康可以被长成这样的设备给替代，它叫如影。在这之后，这家叫做大疆的公司就被印在了脑海里。但最让我震撼的大疆产品，必须是雾这条产品线。当它在宣传片里变形，变成360度全向拍摄的时候，真的惊呆了。可惜我最终也没能拥有一台雾1或者雾2，它对那时候还是学生的我来说，真的太贵了。在这之后，大疆发布了太多令人震撼的产品。玉出现了，原来精灵不是个人无人机的最优解。原来手持云台可以做得这么小。原来电影机可以被做成这样。而雾这条产品线一直在我心里有着特殊的地位。在经过了漫长的等待之后，雾3终于露出了真容。现在，我又一次与它对视，我们都变强了。到了今天，我还是想说一句，雾是真的帅啊！这是我们公司拥有的第一台雾，但和它的故事其实早已开始。欢迎收看来自影视飓风的雾3评测。全画幅 8K 75帧的 ProRes RAW 规格，双原生 ISO，14档动态范围，这就是目前为止天空端少有的能和电影机组装方案掰手腕的完全集成的无人机系统。在雾3发布之前，市面上有着各种全画幅航拍的解决方案，无论是索尼的 AirPeak S1 搭载自家的 FX3，又或者是迅猛龙和一台 X8 的无人机来组合，他们要么是安装繁琐，要么就是续航不行。相比之下，雾3没有繁琐的组装过程，你只需要打开它的行李箱。没错，当你付了7、8万元买下这套无人机，大疆是会为你配备这样一个行李箱的。那相比雾2的手提箱，转场的时候会优雅很多，箱子一开，雾3就可以直接拿出来，不用装桨叶，云台一上，遥控一按，立刻起飞，然后你就可以拍到像这样的 8K 画面。那虽说电影行业的组装方案仍然有着一些优势，比如变焦镜头、更强大的影像系统，但是那样的配置需要太多的人力和物力来维持，部署动不动就会花上几十分钟。而雾3它打的就是这些痛点，在效率上它几乎没有什么对手，这就是集成方案的优势，这是真的好。那虽然这话听着很奇怪，雾3它不便宜，10万左右的价格，但它在电影行业真的属于高性价比的产品。而且大疆甚至还保留了未来升级的空间 ，X9 云台是可以被直接拆下来的，有很多的可能性。我本来可以一直这样夸下去，对吧？大疆真的很聪明，理论上可以实现空地方案的完全统一，只要能够把 X9 云台直接装到如影4D 上面，那不是太棒了，对吧？这对于行业都是革命性的一件事情。但是雾3就和如影4D 这样非常非常别扭的分家了，他们的电池、他们的云台现在都不通用，甚至新发布的17到28毫米的 DL 卡口镜头，这才几个月，现在也是和雾3不兼容，这太遗憾了。其实从设计上可以看到，大疆曾经肯定有过这个想法，毕竟以前的雾它实现过这个方案，它不是没有，云台拆下来可以装到 Osmo 手柄上，变成一个 Osmo 手持云台。但到了雾3，到了如影4D，大疆的生态反而不兼容了。而大疆的工程师也给了我们明确的答案，为了确保传输速度以及飞行时候接口的安全，雾3舍弃了如影4D 的接口，而是采用了一个全新的接驳方案，获得更高的稳定性。因此，这个云台也变成了 X9 8K Air 云台。它的体积相比如影4D 的 8K 云台要小了一大圈，重量也直接轻了1倍，那当然也砍掉了一些功能。首先，很多人心心念念的内置 ND 现在没了，
航拍的移动速度很快，没有动态模糊，看起来就容易变得一卡一卡的。那 ND 滤镜在这一点上就是必不可少的。内置 ND 意味着飞手不用再上下来回的换滤镜，这对于效率的提升非常大。但是雾3没有，你仍然需要安装外置的滤镜。同时雾3的云台现在失去了轴索，在转场的时候，云台会和早期的如影一样，像拨浪鼓一样的摇摆，并且因为这个全画幅云台的大体积，雾3的起落架现在也会变得比较受限。即便它比雾1和雾2大了很多，机身设计也上翘了不少，但是稍微有些坡度，镜头就会触地，这需要非常的注意。这都是大疆工程师做出的决策。那去掉这些有用的功能，它为了什么？画质，还有超强的飞行性。起飞，返航点已刷新，请留意返航位置。起落架正在上升。从雾2到雾3 S35 到全画幅 6K 到 8K， 大疆在画质上是卯足劲的。全画幅传感器以及双原生 ISO 带来最直接的优势就是夜景。X9 8K Air 的原生 ISO 在 8K 30帧之下是800和4000，你可以明显看到 ISO 从3200拉到4000的时候，噪点反而会变少。虽然双原生 ISO 的工作原理各不相同，而且厂家很少提供这种信息，这都是高级机密，我很难来和你说这块传感器到底采用的是2套放大电路、高电压还是别的方案。但是至少在画面上 ，X9 的双原生的确起到了作用。在实际操作的时候 ，ISO 超过1600，我就应该会选择切换到第2档原生 ISO， 来获得一个更加干净的画面。那在暗光环境之下，雾3就是大疆无人机里的王者。那当然，你不能期望它有 A7S3 或者别的高感相机一样强，但是在 ISO 4000左右，画面是完全可用的，这你可以做一个参考。在记录帧率上，雾3有着非常漂亮的纸面参数，可以记录 8K 75帧的 ProRes RAW， 或者 8K 25帧的 DNG RAW， 以及无裁切的 4K 120帧。这些很多相机都没有的参数，硬是被塞进了这么一台无人机里，这真的很厉害。那我们拍摄样片的过程中，大多数时候还是拍的 8K 50帧或者 4K 100帧。那不是说 8K 75帧不好，而是这个模式之下，你的画幅会变成 2.4:1， 相当于裁切掉了一部分，不利于后期的二次构图。那 4K 100帧也会有一些牺牲，相比 4K 60帧具有优秀的超采样， 4K 100帧画面是跳采样的。那这对于高分辨率传感器来说，这完全可以理解，但是画面的锐度你是可以看到可见的损失的。那光是说这些 8K、4K 参数可能不够直观，你可以直接看一些对比。这是雾3的 X9 8K 云台拍摄的画面，而这个是雾2的 X7 云台，这区别还是挺明显的。无论是动态范围还是画面解析力，雾3都有看得到的提升。那我们甚至还把它和 Mavic 3 Pro 对比了一下，这个体积和堆料带来的优势还是摆在这里的。那大疆官方说雾3有14档动态范围，那单看画面动态范围确实挺大的，高光和暗部的细节都能留住，但是这并不是很客观。那我请朋友嘉硕老师帮忙测试了一下量化的动态范围还有宽容度，你可以看一下作为一个参考，也可以去看看他的频道更深度的量化评测。那各个厂家对于动态范围的评定一直都比较有争议，像 Red 会把动态范围说的特别高，通常也会把更多的档位分到暗部，而阿莱则会分到亮部。那他们没有好坏之分，只会在适合的场景上有所区别。那雾3的动态范围在我们测试之后，发现它更多偏向了亮部，所以在一些大光比的场景之下，天空依然能够保留很多的细节。而这时候 X9 云台的另一个功能就会变得很有意思，因为雾3具有空中变形的能力，配合 X9 云台的80度仰角，当你选择把起落架给降下来，变成这样的形态，再往上推杆，它就能够实现像这样仰望天空的超级上升镜头。相机设计从来没有完美的解决方案，你都知道。X9 云台在我看来最大的问题有2个，
参数波动还有镜头的限制。在不同参数之下 ，X9 云台的很多数据都会发生变化。比如当你把帧率调到大于 8K 30帧的时候，相机的宽容度就会降低，双原生 ISO 也会降低到320和1600。而当你调回到 8K 30帧，动态范围和原生 ISO 就又变成了之前的样子。但是这个时候你又会发现，果冻效应变得明显了很多。曾经在如影4D 上我吐槽过 X9 6K 这个云台果冻效应很大，我觉得不好。我以为 8K 的云台能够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事实上在拍摄 8K 30帧视频的时候， X9 8K 云台的果冻效应相比 X9 6K 并不会有太大的区别，甚至还会差一点。这个问题我觉得不算小，因为航拍有大量的侧跟镜头，而这样的画面你可以看到扭曲已经变得非常明显了。那大疆当然很清楚这一点，所以在全画幅30帧以上的时候，云台会开启高读出模式，用降低量化精度的方式来换取读出速度。那这个模式之下，你的果冻效应一直会优秀不少，不会再出现这么严重的拉伸，但是代价就是宽容度和双原生的波动，这是你在使用雾3的时候必须要面对的一个取舍。在记录规格方面，雾3使用的是和如影4D一样的这种官方存储卡，1TB4999元，可以直接插 USB-C 读卡，不需要读卡器。我不知道你觉得这个价格怎么样？那雾3支持录制 ProRes RAW、CDNG RAW、ProRes 42HQ、H264，这还是非常齐全的。只不过如果你想拍 RAW， 行业兼容性最高的 CDNG 只能拍摄 8K 25帧，你想要更高，那就必须用 ProRes RAW。那这次评测我就不再过多展开来讲 ProRes RAW 的历史和它的各种问题了。那简单来说，它的后期流程是不够通畅的。如果有选择，我肯定不会用它，但现在没有，所以还是需要经历在别的软件转码还有色彩空间转换的操作。我个人觉得雾3最值得使用的记录规格还是 ProRes 422HQ， 配上 D-Log， 它所能呈现的画面也称得上是震撼。看得出大疆在色彩上下了很多功夫。那虽然没有采用哈苏的色彩，但是就我个人来看，雾3的颜色还是挺讨喜的。你觉得怎么样？只不过大疆过去挖下的坑实在是太多，不同无人机的 D-Log 千差万别，官方又没有做明白区分，这就导致了一个非常尴尬的问题：各个软件的 D-Log 还原规格是五花八门的，一不小心就会把一个错误的 LUT 套到这个新的相机上，然后你就会看到车灯的红色会出现像这样的溢出迹象，很不自然。这算是我觉得大疆必须要解决的问题。明明别的都对了，但是到了后期在色彩的还原上却会有这种让人觉得有点哭笑不得的问题，就拜托去和这些软件厂商聊一聊吧，大疆。而另外一个会影响画面风格的东西会更实在一点，就是镜头。我得说雾3在这一点上真的不够优秀，因为 X9 云台没有轴锁，没法前后移动调频，所以即便它的卡口和如影4D一样都是 DL， 但它不能够转接任何别的卡口的镜头，所以你只能老老实实用大疆官方的镜头。而这时候你会发现，雾3目前能用的镜头只有4颗，18、24、35、50， 4个定焦，然后就没了。你没有任何更长焦段的选择，也没有变焦镜头，这更是难以实现。这真的极大限制了这块传感器。大疆这4个镜头它不差，但是它贵，而且缺乏风格。比如这个光晕就不是我最喜欢的，但是如果需要这个焦段，我现在就是没有选择。那长焦的缺失更让我觉得遗憾，毕竟 Mavic 3 Pro 的3倍和7倍镜头都特别好用，雾3现在反而做不到这样的透视。那大疆有说将来会发布 DL 卡口的原生长焦镜头，这当然好，我很期待，但这不改变当前雾3镜头生态尴尬的事实。那讲到这里，云台和画质我们基本讲完了，虽然有缺陷，但是 X9 云台强的地方是真的强。那现在我们来看看雾3这架无人机的操控部分，一句话，爽。
得益于新的机身设计，雾3的最大上升速度提升了30%，大概达到了8米每秒，下降速度也变成了8米，比雾2快了接近1倍。而且雾3本身有个明显的感知，就是悬停精度相比雾2提升了非常之多，打杆各种操作都不会有之前那种乱飘的现象。不过雾3的最大水平飞行速度还是和雾2是一致的，大概是94公里每小时。我会希望大疆在这一点上能够再提升一下，但是目前没有，尤其在进行高速车拍的时候，雾3还是会有点吃力。那遥控，雾3这次用上了和经纬 M30一样的 RC Plus 遥控器，显色精准，该有的波形图、峰值对焦，一个不落，它全部都有。那安装也不会像雾2那样复杂，只要开机就能够用它。遥控器本身的接口也很丰富 ，HDMI、Type-C、USB-A、TC 都有，除了没有 SDI 让我稍微有点意外，别的没有什么可以吐槽的。遥控器的供电方案也有2种，内置电池或者是外加上这块 WB37电池，实际飞行的时候体验是非常优秀的。那图传呢？雾3配备的是大疆目前最新的 O3 Pro 图传系统。那虽然叫做 Pro， 但它的理论传输距离和玉3是一样的，最大是15公里，实际使用起来也和玉3差不多。60帧的图传非常丝滑。而这个 Pro 图传最强的一点是它不仅支持双控，而且能够拥有最高 4K 30帧的图传规格。雾3本身现在也有了10码器接口，所以它能做到地空对位的声画同步。这对于真人秀、专业制作或者有转播需求的人来说，意义就会变得特别大。大疆的操控生态我是绝对要夸的，我非常认可。只不过当我把目光转向电池生态的时候，我实在没法不吐槽。雾3使用了一块全新的电池 TB51， 这和过去大疆所有的配件都不通用，包括如影 4D， 包括大师摇轮。TB51 的电池容量和过去的 TB50 是一样的，4280毫安时，但是最大充电功率从180瓦升级到了411瓦。我可以理解为什么大疆没有把电池变得更大，这个真的有一个客观存在的原因，就是为了登上飞机必须要在100瓦时以内，而之前 TB50 已经达到了100瓦时这个上限，所以 TB51 也没法做得更大。那雾3的续航提升其实更多是得益于优化的空气动力学以及电控上的调教，实际使用的时候续航相比雾2增加了将近1倍，有效飞行时间现在达到了20多分钟。那我们这次在新疆拍样片的时候，甚至还碰到了非常极限的大风，大到连玉系列的无人机都没法起飞，但是雾3也仍然在天上可以支撑10分钟左右。那只能说被 Mini 3还有 Mavic 3这种动辄40多分钟续航的飞机惯坏之后，现在再来飞雾3，我还是会觉得续航有一点短，不够飞。那如果你要用雾3来做商业拍摄，10块 TB51在我看来是比较安全的数量，配合这个新的充电管家，半个小时左右你就能充好2块电池，实现无线循环也是基本没有问题的。那双控是雾系列的标配，也是和玉最不同的地方。它可以实现真正的多人协作，比如云台可以破水平拍出像这样的画面，也可以通过这个360度可旋转云台的优势，安全的实现一些非常极限的操作。飞手可以让雾3往前冲，同时云台手把相机转到后方，然后各司其职，而不至于像玉一样拍摄拉远的镜头的时候需要向后盲飞。所以有很大一部分炸机都是在拍摄这种镜头的时候产生的。双控模式本身也没有太多的学习成本，只要你有消费级无人机的飞行经验，那练习一会就能上手。而且哪怕是飞机飞丢了，双控的优势就会出来，你可以和你的伙伴一起拍着肩膀互相安慰，然后提双控回家，感觉会好一点。这次雾3的双控模式还有一个小的升级，但是挺重要的，就是飞手和云台手的图传系统它是独立的，所以一旦飞手的信号断连，云台手如果有信号就可以暂时接管飞机，那反之亦然。这个功能在飞样片的过程的时候也救过我们几次，算是一个比较实用的安全保障。那当然雾也不是说一定要2个人才能飞，单人飞也没什么压力，毕竟它有这个 FOV 的摄像头，你在遥控器上能够同时看到 X9 云台的画面，还有这个机身的视角，那画质相比雾2也要好了很多，哪怕在光线不足的条件下，你也能借助这个摄像头看清环境，防止炸机。那借助它来飞雾3，就更像是在飞一个慢速的 FPV 无人机。那如果有跟拍主体的需求，却只有单兵的条件，那就可以用 Spotlight Pro。雾3就和别的大疆无人机一样，像这样画一个框，点击 Track， 主体就会被牢牢锁住，不管怎么动都会在画面里面。不过因为雾的云台可以旋转，所以你可以看着 FOV 镜头只负责飞行，同时把云台的控制权全部交给雾3的芯片来帮你执行。至于效果，你来评判。
雾3的最后一把杀手锏应该就是 RTK 定位。常用的消费级无人机大部分都是使用的 GNSS， 也就是卫星定位技术，通过多颗卫星与无人机信号接收机的相对位置来计算出无人机的点位。这个方案成本是可控的，但是容易受到时差、大气反射或者是别的信号干扰，导致定位不精准，经常会有好几米的误差。而这个时候使用 RTK 定位就可以改善这个问题。它在 GNSS 技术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个 RTK 基站，让卫星同时向基站和无人机发送信号，基站也会向无人机再发送信号，然后无人机再通过基站和卫星发来的信号进行差分计算。这有点绕口，但这样做，无人机可以达到厘米级的定位精准度。而有了这样的精度，悬停就会更加精准，不至于乱飘。但这不是重点，你可以这样想：当一台无人机能够以厘米级在现实世界定点到任何位置的时候，那它不就是一个无限长的机械臂或者轨道吗？理论上，我们可以让雾3反复的实现一模一样的飞行，从而获得一些非常夸张的转场效果或者特效。事实上，这期视频的片头画面也就是用雾3的 RTK 定位加上它的航点功能来实现的。我们和好朋友傅博老师的3不5时团队一起做了这颗镜头，他们真的很专业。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他们的账号。那大疆给了2种使用航点的选择，一个是 3D 轨道，一个是轨迹复眼。轨迹复眼就是打开航点之后，飞机可以以同样的云台角度还有飞行速度来重复的飞行，所以你可以实现日转夜或者是季节变化的视觉效果，哪怕隔了很久再来飞也可以。而 3D 轨道模式就是在前者的基础上，可以手动调整飞机在航点轨迹上的飞行速度，同时云台的角度也可以微调，所以你可以在自由控制飞机在轨迹内的移动速度来匹配演员的节奏，更适合拍戏或者实时的场景。这次因为我们在无人区，所以使用了大疆的 RTK 基站这个东西。如果你的拍摄场地有手机信号，那你甚至都不需要这个东西，雾3可以直接通过运营商的信号塔来实现自身的厘米级网络 RTK 的定位，这是真的强。那相比雾2的避障系统，雾3也强了很多，每个机臂上都多了一颗鱼眼的镜头，加上上视和下视避障，雾3现在也已经是全向避障了。不过它的避障选择上没有像御3那种可以直接绕行或者是激进的操作选项，只能做到刹停防止炸机，这是一个很小的点，不知道后续有没有可能通过固件更新来解决。对焦这个问题我在评测无人机的时候很少提它，因为以前传感器小，这问题不大。但是在雾3上面，这个问题就会变得非常明显。现在它只支持 AFS 单次对焦，一旦你用上50毫米这样的镜头，光圈一大，你就需要时刻确认焦点。我不知道大疆是否有可能实现稳定的连续对焦，但是目前如果你想买雾3，你就应该要有一些心理准备，大概率你会需要一个人来帮你进行手动跟焦。单论手动跟焦，大疆的体验做的真的还是很不错的。你可以通过直接连接 DJI Transmission 图传，或者是大疆自家的3通道跟焦器来执行。那云台也可以通过大师摇轮来控制。那在手动跟焦还有云台的控制上，大疆的生态是完整并且舒适的。而且最大的优势就是当你提空回家的时候，你会有更多的伙伴。讲到这里，我们的雾3评测也接近尾声了，该讲的基本都讲了。我真的很喜欢做这种长评测，和你一起来做一个旁观者，知道它从哪来，畅想它往哪去。雾3它就是当之无愧的无人机王者之一。如果今天你需要一个团队型的解决方案，具有超高的画质、高速的部署能力，并且价格还需要合适，那雾3就是行业之中独一档的解决方案，这就是大疆的实力。当然我们也不能忽视它所存在的问题，雾3也有着它的局限性，无论是镜头组还是电池当前的兼容性，都还有更长的路要走。但是客观来说，我觉得雾有着更大的潜力，我不知道你是否同意，那就是更加紧凑、更加完整的真正的空地一体解决方案，这是我想看到的未来。作为旁观者，我们能做的很少，但我们也是这段历史的参与者。至少在几十年后，也许雾这个系列早已消失，但我们仍然会记得，在天空影像系统的发展史中，曾经出现过这样一台让人目瞪口呆的巨手。Good job，大疆。